我们还没修好，贻误战机。师座，卫队长恐怕回不来了，咱们还是早想办法重建与据点的联系吧。来人，剩下的人分四路到各个据点传达我的命令。师长，我们得保护你的安全。执行命令。 我命令你，你的人都死了。现在是我跟我兄弟在扛着，他们命令谁呢？我就是要命令你，不管你是谁，只要你是中国人，只要一起抗战，我命令你们，不惜一切代价守住巨富楼，组织居民开展巷战。邓家子，喂，邓家子，咱顶不住了，咱投降吧。 帝国的军人竟被这些中国人乌合之众而斩断了刀锋，那就不惜牺牲一切代价，一定要在今晚拿下唐德。君王殿下，有点太武断了吧？将军阁下，您请看一下，唐德上空现在飘扬了多少面青天白日旗？这说明什么？这说明中国军队一定会抵抗到底。同志们！ 把鬼子放尽了，狠狠地打！打！可恶的中国人！中国人，没有我们想象的那么绝望，那么恐惧。这三个据点，加上他们指挥中枢、中央银行，这四个据点。 每一处都是地势险要、城防坚固的绝佳军事据点，而且您仔细看，他们互为犄角，如果一旦展开巷战，他们首尾相接、相辅相成，对我军十分不利。所以，如果不能在今晚展开闪电战，拿下唐德，那我军将被拖入僵持战。秦王殿下，有一点你是说错了。 不是三个据点加指挥中枢，而是四点，加一个指挥中枢。你看看，所以说，这和我们藤原君所提供的准确的情报非常吻合，可见这个于鹏程，正如我们情报所了解的那样，他的确是一个会领兵打仗的军人。 那个人，你认识吧？嗯，他就在那儿。一个巷战的指挥塔搭建成了，他们在那儿已经编织成了一个强大的火力网，就等着我们的士兵去流血牺牲了。背信弃义的中国人，我要让他们付出无以计量的代价。 听这声音，又前进了20米。看来恒天勇士下了决心，
要在今天夜里占领整座唐都城了。他做梦，不信我就给你打个赌，今天夜里头，他1000米都前进不了，就更甭想占领其他据点了。今天夜里不行，还有明天，还有后天。如果没有援军，就靠我们这点兵力，加上警察，还有沈祥林那支民兵队伍，日军占领5个据点，只是时间的问题。 如今之计，就是守中待攻，快速组建一支奇袭小队，出其不意的打乱敌人的闪电战计划，擒贼先擒王。哼，你以为我不想吗？可我们的虎贲战士都在打巷战保护老百姓，哪有兵力去组织这支奇袭队伍呢？除非把老百姓变成军队。师座，您认为？ 军队和老百姓的区别在哪儿？在哪儿？军队和老百姓的区别就在于指挥系统。如果有了指挥系统，可以把老百姓集结成一支意志坚定的军队；如果没有指挥系统，再强大的军队也会变成一盘散沙。我们虽然不能在一夜之间把城里的老百姓变成一支军队，可是我们可以把敌人的军队变成一盘散沙。我们可以在卫队的精锐中。 挑选出10个人，组建成一支奇袭小队，在巷战中出其不意的猎杀日军中佐级以上的军官，让敌人的队伍全面瘫痪。师座，不能再犹豫了，这是阻止日军战略得逞唯一的机会。可谁做指挥官呢？只有一个人，何平安。 知道我们要袭击什么人吗？猎杀日军军官。错。不仅仅是猎杀，也是把自己变成猎物，混进兽群，寻找一切机会，一口咬死他们的首领。因此，我们随时可能死在敌人的枪下，也随时可能死在自己人的枪下。这是一个艰巨危险的任务。你们谁有顾虑？现在可以退出。 军官打死吗？不行，我这枪的射程不够。什么？那这样下去的话，我们就支撑不了多久了。不好，有人偷袭！ 是和平安，差点杀错人了。快点啊！去啊！小姐，鬼子退了。 完毕，火速撤离。站住！你们是哪支分队？为什么出现在这里？我们奉命进攻县政府。我们的少佐已经死了。八。
嘿，身为大日本帝国战士，竟然在指挥官死了后当逃兵。你们是哪个部队的？少佐叫什么名字？我得问你话。少佐叫什么名字？阁下，我们的少佐已经死了，请不要再问他的名字。 他是大日本帝国的勇士。有。归队，跟我去亚洲旅馆，与我们的勇士报仇。队长，我们趁机撤了吧。距离太近，没办法，局长。做好牺牲自己的准备。 进行刺杀，不去，等待机会再动手。关达。 失败了，这次多亏了刘主任，要不然我们不可能全身而退。走吧，天快亮了。队长，咱们下一个目标是哪儿？巨斧楼。真像狼一样凶险狡猾的中国人，他们想谋杀我的指挥官，进而瓦解我军的指挥系统。将军阁下说的非常对，看来他们已经组成了一个猎杀小队。 人数不会太多，不过个个却身怀绝技。他们能够在众多的士兵中直取我们指挥官的首级，看来应该是乔装打扮，穿着我军的军服，趁乱取胜。这是多么有趣的举动啊！将军阁下，我郑重地恳请您，批准我带领一批猎杀小队，去狙杀那批中国人。中国人的这次猎杀，真是一次愚蠢的尝试，这。 并不能决定唐德的胜负。如果此时我们抽调精锐，参与猎杀，只会贻误战机，而且反而给中国人创造了可乘之机。今夜马上就要过去了，亲王殿下，不妨留在本部，等待我们的士兵们攻克唐德的捷报。将军阁下，此时的巷战，我们已经非常吃亏了。 军队的指挥系统正在被破坏，别说今晚占领唐德，就算是拿上那五个据点，我看恐怕也攻克不了。那就放弃巷战，通知各部马上撤离。我要用别的办法攻克唐德。别的办法？对，如果我的刺刀刺穿不了唐德，那么我将用钢铁将他们全部的碾碎。 弹药快用光了，还能支撑多久？最多一刻钟。
你去通知所有的民兵，打完最后这一轮，把所有的手雷、手榴弹都放到我这儿。小姐，你这是？等鬼子再冲下一轮的时候，咱们就跟鬼子同归于尽。小姐，趁鬼子没上来，这里我守着，你先走吧。刘三。 沈家对不住你，你为我们沈家付出了那么多，我不可能再让你为我卖命。趁着现在还能走，你赶紧走吧。大小姐，我和大少爷出生入死，大少爷对我不薄啊。现在我又跟了小姐你，我是满心的欢喜啊。我不怕死，我早就想和鬼子拼命了。 可小姐你不懂，你还年轻，小少爷还小，需要人照顾。大小姐，你先走吧，好歹也能为沈家留点香脉。大小姐，我求求你了。我不会走的，我也不能走。小姐，鬼子退了，不要大意，据理行事。是。 鬼子为什么会突然退了？只有两种可能：要么他们就是有更可怕的行动计划，要么他们就是集中力量攻击更重要的目标。小姐，不是朝着和平安吧？ 小姐，你是不是担心和平安呢？我们现在已经走到了这一步，担不担心已经不重要了。我答应过自己，我不会比他多活一天，我一定能做到。 这是要撤呀！这儿，干脱掉咱们混进去，到鬼子的大本营，杀他个痛快！鬼子突然撤退，一定是要改变作战计划。重回大本营就是要重新布置行动。我们贸然进去，一个不慎就会被他们发现。那怎么办？脱掉伪装，换上军装。哎呀，终于有电了，还是有电好，亮堂。亮堂不亮堂？ 反正我是个瞎子，也看不见。<笑>心里亮堂不就行了吗？哎呀，还真是得感谢你这个瞎子，出了这么多好主意。今天晚上和平安一出，这一晚上又算拖过去了。师座，我总觉得日军突然停止进攻，不完全是和平安猎杀的效果，有可能是日军有了更危险、更有把握的进攻方案。 拖入巷战，被困城中。除了进攻，还能有什么策略？报告师座，军部刚刚发来电报，念。今夜，蒋委员长在开罗急电孙连仲长官，下令督促周师长、张师长火速来援，务必此保唐德。太好了，把这个消息传达下去，继续坚守，等待援兵。 中央银行，是祁煜，是余师长用祁煜通知各个地点继续坚守，援军就要到了。队长，你看，亚洲旅馆的旗也在动。刘主任在回复余师长的命令。
土匪，这一夜，大当家的和兄弟们辛苦了。何斌，你知道我在这儿，你还敢来？我刚刚才知道。 大当家的带着兄弟们打了一夜鬼子，从汉奸变成了大英雄，就冲这个，我就得过来看看大当家的和兄弟们。你想参加过来这一套？我对你的仇，你忘不了；你对我的仇，我更忘不了。杀完小鬼子，我海东升还活着，我一定要找你报仇。你当然可以找我算账报仇，可现在鬼子就在城门下，随时可能冲进来，所以现在。 你的人和我的人还是一个战壕里的兄弟，不能对着开枪。我是来告诉大当家的。于师长传来命令，唐德城外各路援军马上就要到了，大家要继续坚持据守。无论如何，要等到援军到来。只要在坚守两天，所有人都能活。你少蒙我！你当我傻吗？援军到了，这就是你的天下，我怎么找你报仇？鬼子面前，你要是杀了我，你就是汉奸。 而且你还会影响到你身边的兄弟。好，我给你一次机会，你要是条汉子，你自己了断。我这条命要留着打鬼子。何斌，小猴子在我手上。我告诉你，乔乔为了救小猴子，把自己命都搭上了。我为了乔乔才把你儿子救出来。我要给乔乔报仇，我要你拿命。 来换你儿子的命，你换不换？我数三个数，一、二、三，不要说，我不会换的。 别怕，和平，本以为你是个有血性的汉子，没想到你就是个无情无义、贪生怕死的孬种。亏了乔真，还把你当个英雄。乔乔，我的傻妹子，睁开眼看看，这就是你大哥，他连亲人都不救，他怎么可能管你？海东升，你放了我儿子。 于大哥，跟我是生死兄弟，柳芬对我恩重如山。他们临死前，把孩子交托给我，小猴子就像我亲生儿子一样。如果是在一天前，你说让我用命去换，我绝不含糊。可是现在，我不能这么做。你别狡辩，你就是贪生怕死。我怕死。唐德城面临灭顶之灾，全城都生死未卜。 我早就准备死在这里，可就是这个时候，作为一个男人，一个共产党员，能光想着自己的家人和孩子吗？我不能，我只能先国后家，你懂吗？我不懂，我没你那么神圣，先国后家，为一些不相干的人去死，连自己的亲人都不顾了，我也不想，我也心痛。 可我只能这么做了。你刚才提到乔真，我知道，我对不起我妹子。她曾经问我，我为什么知道她在地主家吃苦，我却不带着部队去杀了地主救她。我回答她：共产党搞革命，不能公报私仇。海东升，我这条命。 已经给了唐德，就算死，我也只能为了守城而死。如果你是个男人，是个中国人，你就不要在这个时候用我的儿子来威胁我。咱们俩的恩仇，
等解了唐德的围，如果我还活着，我一定跟你算清楚。到时候，要杀要剐，我和平安不眨一下眼，不皱一下眉，要不然，你也是公报私仇。跟之前，你为了报复投靠日本人，没有什么分别。好，好，英雄你去当，小人我来做。我现在就告诉你。 我为什么供报私仇？爹娘救救我！爹娘！海东升，你要还是个汉子，你就放了小猴子。何平安，我问你，你闹革命离开家的时候，乔真几岁？7岁。因为你是共产党，乔真一家。 被害的家破人亡，他被卖到地主家手几岁？你不知道？我来告诉你，他那时候不到10岁，他被卖到地主家，每天吃的猪狗食，干的牛马活，没有一个人拿他当人看。我还告诉你，他身上全是疤，那是被火烫、被鞭子抄的、被地主婆子拿锤子扎的，你知道吗？小妹。 小妹，我对不起你。乔真15岁的时候，地主家那个老畜生相中了他，要欺负他，他死活不干。那个老畜生把他吊到树上，晒在太阳底下往死里晒。我遇到他的时候，他的伤口都晒烂了，苍蝇围着他打转，他就是个死人。他抬起头来跟我说：“救救我，我大哥会报答你。”你呢？ 你救了乔真，我感谢你。等唐德解了围，我还你一条命就是。不要你还，你不欠我，你欠乔真的。我告诉你，我带着乔真天涯海角，我给他吃，给他喝，我教他唱戏。他就是我唯一的亲人，他是我的命。 儿子还给你了，巨斧楼交给我了。谢谢你，你是条真汉子。我这辈子唱了太多的戏，唱着唱着就忘了本来我应该是什么样的人。乔乔死了，我的戏也唱完了。我现在沦落成个土匪，其实我就想好好唱戏。何平安。 我虽然忘了自己应该是什么样的人，但我现在很清楚，我要做个什么样的人。唐德危亡的时候，你们这群人从城外冲进来，枪口对着日本人，守住了巨斧楼。你们不是兵，没有拿国家一分钱，却舍生忘死的杀日本人。你们是英雄。 你们这里的每一个人，都会青史名流。<笑>行了，不要再给我戴高帽，我在，巨斧楼就在，走吧。 小鬼子，马上就上！杀一个够本，杀两个咱赚了。就算杀到最后一个人，也要死守在这儿。死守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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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死守。
孩子，快走吧，跟着我们太危险。爹，我不走，回家跟着你。听枪声，鬼子人数不算太多，我们能够对付得了。别犹豫了，快走吧。那好，这里离县政府最近，我把孩子送过去，我马上回来。日军增兵10万，我虎贲将士只剩3000了。情况万分危急啊！委员长在开罗和各国元首做下保证。 虎贲将士团结力敌，然而实在不敌日军兵力和装备上的巨大优势，只能退守城内，展开巷战。可现在，兵力装备都损失过半，如果还不增援，只怕是。军师长，军部已经通知飞虎队赶往唐德支援虎贲，估计2个小时后即可实行空中支援，到时候你们可以联合飞虎队。 给予日军沉重的打击。太好了，我们绝不辜负委员长的重托。虎贲将士死守唐德，绝不后退。一定要狠狠地打。是。不是让你多休息休息吗？怎么又出来了？唐德危在旦夕，我怎么可以休息啊？ 军部刚刚通知我们，给我们空中支援。哼，2个小时之后飞机就到，日本人把部队撤出城，改用坦克。有空中支援，坦克不足为惧，再加上和平安的狙杀队，估计我们还能坚持2天。有问题吗？要是飞虎队真能来，再配合师座的作战方案，那当然是好。为什么不能？ 这是委员长亲自下的命令，难道你怀疑委员长的承诺？我不是怀疑委员长的承诺，师座跟随委员长时间要更久，经历的战斗也更多。师座，您想一想，烽火战场，委员长的承诺又真的及时实现几次？我真的期望这一次，委员长能对唐德熟悉。 去县政府，不行，你跟着爹会很危险。我不怕，我就想看着爹打仗，看着爹打鬼子。你还没长大，打仗跟你没关系。你需要的是安全。爹，我哪儿都不去，我就想跟着你。离开爹，你会害怕对不对？爹，你这次就别再赶我走了，让我跟着你，行吗？爹答应你。 等这场仗打完，爹再也不会离开你一步，到哪儿都带你去，好不好？那仗什么时候打完呀？很快，到时候爹送你去读书，带你骑马。拉钩。我还想去看我娘。 看看，学文，这些都不该你看，不要看。那如果以后有人问我，鬼子是怎么祸害咱们唐德的，我该怎么说？姐姐希望你把这些都能忘了。可这都是真的呀，我一定要全都看到，我一定要全都记住。以后有人问我，我一定要把今天看到的全都告诉他。学文。
姐姐希望你能够记住这场战争，但你一定要忘记每一次的战斗。小猴子，小猴子，姐姐，你看，是何大哥还带着小猴子回来了。我看，陈学文，陈学文，真的是他们。我去见何大哥，学文。 谁让你去的？必须待在这儿。那姐，你去。县长，何大哥肯定有事情要交代，你下去吧。是啊，兴许于师长让带话了。不行，如果这个时候鬼子趁虚而入怎么办？我不能擅离职守。你放心，如果鬼子敢露头，我立马毙了他。是啊，尽管放心，有你在，没你在，我们保证弹无虚发，绝不给鬼子偷袭的机会。行。 那我下去，我马上就会回来。不过你们记住，如果这时候鬼子打进来，你们就开枪，只管扫射，不要顾我们。听到了吗？这是我的命令。是。徐文，待在这儿，哪儿都不要去。小伙子，进去。爹。告诉陈阿姨，鬼子的坦克来了，爹去挡一挡。 快进去！小猴子，你爹呢？我爹去挡坦克了。什么？我爹说有坦克来了，他去挡一挡。 小姐，我知道你要去帮和平安，可外头那全是坦克，咱帮不了他呀。你听不到吗？坦克已经越来越近了，和平安没有办法，我必须要支援他。咋支援呢？坦克那都是铁疙瘩，手枪、步枪、手榴弹都拿他没办法。和平安本事那么大，你知道他都没办法，你去了还不止一样？ 不管不了那么多了，你想过没有？如果坦克开到了政府大街，随时就会开炮，整个县政府就会失守。无论怎么样，我都一定要挡住坦克。哎呀，小姐，坦克，那自己会走，那么宽的履带，谁挡得住啊？履带？啊？你的意思是说，只要毁掉履带，坦克就走不了了？对。 要能有什么东西缠到履带里，那坦克兴许就走不动了。什么东西呢？衣服，被子，绳子。等等，麻绳。麻绳。 能行吗？麻绳又长又细，而且很有韧性。如果把它绞进履带里，应该能起到作用。对，找麻绳。哎，大家一定要把所有的麻线都打散了，越细越好。这是为什么呀？没那么多时间给你解释。总之你要相信我。 按我说的去做就好，快一点！是。报告，站长。
这样不行，根本挡不住。刘队长，把人迅速分成两队，你带一队人马去阻挡敌人，我带一队人马去阻挡坦克。是。 通知何平安，跟他说一定要把坦克引到这条街上来，这儿可以陷入坦克。好，你要小心。